妈龙儿，让我试试。说要小心一点，小心一点，干嘛要逞能？三姐，我腰闪了。我给你揉一下。哎，别动，别动，好一点没有？别动，别动，让我自己缓一缓。哎呀，你轻点，三姐。忍一忍。好了。哎呦天哪！这个呢，是我们神医山的天香断续膏。我现在已经给你敷上了，马上你就会好起来了啊！谢谢三姐。快起来吧，啊！龙儿，你现在腰伤刚刚才好，你做什么事都别逞强，知道吗？一切得慢慢来啊。法术也学不会，织布也织不成。三姐，灵兽族到底还有没有什么其他的事情可以做啊？当然有了，什么？魅祖训啊！完了，我感觉这样下去我会无聊死的。三姐，这么无聊，你是怎么坚持下去的呀？每天在这儿练练法，织织布。日子过得平静又充实，这样不开心吗？三姐，你说你在山上待了这么久，有没有想过去山下逛逛？龙儿，你怎么会有这样的念头啊？太无聊了你。你是不是忘了我们的祖训了？那个小镇上住的可都是人族，我们是不可以和人族有接触的呀。我不接触人族，我只是偷偷溜出去，远远的看着人族什么样就可以了。嘘，刚刚大姐还有没有说完了呢？当时我们灵兽族的一个祖先，就是因为爱上了一个人族，才会被利用来织锁灵布。可是这人族心也太坏了，他们虽然不会法术吧，反正总而言之，无论如何，我们是不可以和人族接触，更不能爱上凡人，知道吗？不能爱上人族。那爱上灵兽族呢？这我们神医山史书上倒是没有记载，因为我们灵兽族都是吸收天地之精华修炼而成的呀。三姐，你有没有爱上灵兽呀？当然有了。真的？是谁啊？当然是大姐、二姐，还有你啊。我不是说这个。你废话怎么那么多？你再多说一句，我就把这个药全部都糊在你的嘴上。没想到这敖街看似懦弱，这办起事来不含糊啊！哎呀，兴建祭坛这么大的事情，任谁呀也不敢怠慢的。对了，丑宰相，属下在。你是否研究出了那龟仙人用的是什么妖术，能让陷空岛上空无一人？哎呦，属下无能啊！属下翻遍了古今奇书，仍然不得那阵法的奥秘。那也就是说，本王拿小龙女他们没辙了。哎，别，非也非也，属下认为啊，他们终会踏出那阵法，只要我们派人在阵法日夜坚守啊，他们总能露出蛛丝马迹的。眼下也只能这样。火龙使者，属下在。本王命你现在带人去陷空岛上守着，一旦他们出现，
格杀勿论。遵命。